非常非常开心的进入你们家里。现在就是那个教导的时间，今天是第几课的教导啊？第16课的教导。为了你们在家里收听和收看这个教导，就是10人多收听收看9人必须下地狱了。那你准备好？那这个就是我们的今天的话题。那非常非常开心，充满了那个开心呢，跟你们一块儿在一起。我们今天的教导是第16课的教导。我有说的大是这点哎呀，非常非常高兴呢，进入你们家里，来到你们家里。我们马上要看上帝的道。这个上帝说定了他不听救人的祷告。我们要看一下以赛亚书第15章第59章你要跟随，你们按照这个上文字要考虑一下。但你们的罪孽是你们耶和华的膀臂，并非缩短不能长举，耳朵并非发沉不能听见。但你们的罪孽是你们与神隔绝，你们的罪是他仰面不听你们。我讲的话，这个就是亚伯拉罕的上帝，这个是真正的上帝。他直接对你们说，就不听旧人说。这个旧人都对他不行，那你那里说你必须犯罪，就亚伯拉罕的上帝就不听你，那你就浪费你的时间，然后你就好那个下地狱了。他把强调话，这个按照约翰福音第9章第31节。你们要把那个出来在屏幕上。我们知道神不听罪人，对，那这个上帝又样不听罪人，那你上个教堂的时候就浪费你的时间。他说过了，他不听你，因为你是罪人，因为他已经说过了，他不听罪人，那你就浪费你之间，你累死了。上个教堂，如果有个听你，就是某个听你说，那上帝就不听罪人。上帝真的不听罪人的祷告，他永远不听你。我们要看下一次的上文字所有的罪人都没有什么权利去天上的殿。哥林多前书第6章第9节，我们要念一下这个不义的人都是罪人呢。哥林多前书第6章第9节到第10节，你们岂不知不义的人不能承受神的国吗？意思就是什么呢？不义的人呢，不能承受地上的天，这个就叫上帝的国。这个叔叔不要自欺，非常非常直接，不要自欺。那不要你不要陪伴到你做坏事然后再悔改呀。没有上帝不会同意。今天你悔改，过1个星期你再悔改，在中间你犯罪。我们要看一下希伯来书
刚才是第几章？希伯来书第10章26节到27节，希伯来书第10章第26节到第27节，因为我们得知正道以后，若归犯罪，哎呀，你们在教堂里，哎呀，请原谅我们呢。过一个礼拜再跟上帝原谅你，因为你要悔改，要跟他求告他的原谅，你就刚刚犯罪了。因为你是主人呢，你已经知道了这个事不行了，不能做。那你们那个宗教领袖那里就给你数据，他也是主人呢，他让你违背法律，他也同意那些疯狂的东西，你们都是一样的，这个就是律法。在这里我们那个发现了真理的话，你们那里应该每个礼拜要悔改，每个礼拜那你们那里会对我们说，你们不要悔改吗？我们这里是这人呢，不会做坏事了，要什么悔改？我不说他们喜欢做坏事，就是那些坏人，但是在我们在有说里面都是好人呢。赎罪的祭就再没有了。因为我们得正道以后，如归犯罪，赎罪的祭就再没有了。你今天悔改，然后继续犯罪，再悔改，每一次就每个礼拜就这样子，你就是罪人了。那赎罪的祭就再没有了，因为他在犯罪啊。那个人就是不跟耶稣一块走第27节呢，我要占据等火上板和那烧灭众人的烈火，唯有占据等火上板和那烧灭众人的烈火，因为你是上帝的敌人呢。那我对他们那里说，今天要犯罪呀，星期天要悔改，你就被分类在主人的那个位置。那你一次悔改就不可以再犯罪呀。那这个过年上令就是有什么原因呢？因为你没有什么毛病呢，那个是你的保护是你的律师，你再犯罪的话，你就不是，你就那我们说话回来，哥林多讲书第6章第9节，你们既不知不义的人不能承受神的国吗？不要自欺，无论是淫乱的、拜偶像的、奸淫的、作乱动的、真难色的，第4节呢，偷窃的、贪婪的、追求的、辱骂的、勒索的，都不能承受神的国。就这些都不能承受神的国，那你自己检查一下你的位置在哪里。按照这个上文字，你检查一下你的位置在哪里。按照天父要法的话，你不能进入天上的殿，通过要说然后通过那个他的门徒都应该启示录第21章第20几节，放不洁净的，
并那行各憎与虚谎这事的，总不得进那正，只有凭这些在羔羊生命册上的才得进去。淫乱的华人多，就是跟你一样就是写多这个生活说谎的人呢，你好几次说谎了，你生活多就是那个骗人呢，说谎你无法从哪里出来以为就是只有凭着写在羔羊生命册上的才得进去。启示录第21章27节，这个就是我给你证明的，你不能进去天上的天那里，也是启示录第21章第8节。唯有当窃的、不信的、各憎的、杀人的、淫乱的、行邪术的、拜偶像的和一切说谎的，他们分就在烧的硫磺的火湖里。这是第二次的死。不信的，就是不信耶和华都不能进去天上的殿，就是耶和华会把基督人的罪。你一听见了这些巨人，就是那个人不信亚伯拉罕的上帝，亚伯拉罕的上帝的名字被称为亚耶法，那些人跟随他都就不会再犯罪。那你们那里多先想一下，你们怎么扒开掉你的这个名字？那些人多不跟随政府要法就是变成救人呢？你的在这里你就在你们那里你们知道了这个说谎骗人没有都是不义的事儿。有个人一个男人家4个妻子。他们那个教训那里就是随便说，哎呀，女人比较多呢，应该要加妻子多一点。你喜欢做淫乱的，就这样子做的。其他的就要把那个名字改掉了。有的人跟说要拜亚伯拉罕的上帝，他们拜有上的。做那个武士的，都是危险的东西。我不说淫乱的，哪里有亚伯拉罕的上帝会同意一个男人加好多妻子，通过他那个儿子，我已经只给国里面证据，这个上帝上谕了，他这个对的儿子。他也是限制，按照上文字一定要听从以色列的限制，最后的以色列的限制是要说一个男人加一个妻子。我们要看一下是不是腓立比书，我来查一下吧。是哥林多前书第7章，哥林多前书第7章第2节。第2节，但要明淫乱的事，男人当各有自己的妻子，女子也当各有自己的丈夫。所以有的人都有自己的妻子，我们来念一下，按照那个法语圣经的意思，不是男人有好多妻子，或者女人有好多丈夫。哥林多前书第7章第2节，但要免淫乱的事，男人当各有自己的
妻子，女子也当个有自己的丈夫。就是一个男人加一个妻子，当个有自己的妻子，意思就是什么呢？一个男人加一个女人呢，亚伯拉罕的上帝所吩咐的命令呢，通过亚述啊，按照那个上文字然后女子也当个有自己的丈夫。男人当个有自己的妻子，你们那里多先量一量一下你们的，这个就是那个以色列的先知的话，不可以拒绝这个。你们多先想一想，你们做什么样的那个风刮，你就下地狱了因为有这些，因为你那个就是不是亚伯拉罕的上帝。亚伯拉罕的上帝的名字非常非常明确，是亚法。你知道了，你是主人呢，你主人的话，你那个上帝是假的，你应该好想一想。我们看一下不信的。所以有的人都扒开掉你的名字，就是你不信的，因为扬名是要说，你不信要说会解多人类的罪然后人多变成不会再犯罪你无法保掉。这个命令非常非常很好因为人在要说更大与同在就不会再犯罪跟随要说的话就不会再犯罪你不会寻找要说的话，就你是不信的人呢。你那个让你犯罪然后不会解脱你的罪恶。如果你不信的话，你必须下地狱了。按照那个启示录那个。你那个就是让你犯罪嘛，直到现在你就不能去点上的点，你浪费时间上个交单。我已经跟你说过，上单节不是要说的大事这点一点，就是我这些有证明呢，不可以进入这个上单节。你们这样子答复，我们必须进入这个上单节，因为是人多进入这个，谁说的？是人多进入这个就行哪一种法律说过这个？这个是谁的教训呢？你们人类多看，你们怎么违反律法？你们就说不管的话，先让他们自己走但是我对你说，站在少听少看的，你先回来寻找这个真理，要寻找要说先跟随也爱俩，这些多就是那个做个记号，你们不信的，你再继续犯罪一定要给过你证据不要不要人上帝的儿子按照肉体，你还是继续进入，你要归犯罪你们都就是觉得你们都一块犯罪那个哪天你们都进入好遵守那个上条件，你们一块犯罪你们多先想一想。我们再看一下天父耶和华不会同意扒开掉他的原名以赛亚书第48章第11节，你们都要距离要当机。今天的教训呢，以赛亚书第48章第11节，我为自己的缘故必行这事，我仍然使我的名被亵渎，我必不将我的荣耀归给假神。
我的名被亵渎，我必不将我的荣耀归给假神呢。这个就是咱们呢，用羊不同意大当荣耀归给那个其他的就是那个耶和华，就属是啥是或者阿拉布拉玛、维斯努或者布达，不行，只有独一的上帝创造过能看见的和不能看见的东西都只有一个创造者，搭配成为亚耶法，就是艾利亚的父亲呢，就是艾利亚的父亲呢，他说，我的那个应该那个荣耀要归给真神呢，你就是要把荣耀归给假神呢。你不信的话，你先准备好，你别死，你准备好，你必须下地狱了，你别死，你准备好，你必须下地狱，你把改掉这个原名字应该是亚耶法，然后你们把那个改掉，然后变成别的东西，这个就是不信的。对呀，你不信的，你信的那个就是做你罪人呢，然后让你下地狱了，真的非常难过的情况。你先看好上位置，然后你量一量你在哪个位置，你永远不去天上的天，你不能强迫我们必须去天上的天那里，你就不去我们那里，你不可拒绝这个，在那里就是在天上的天那里，主人都不能去那里，那个不法的人都不能去天上的天那里。为什么你们要把这个名字改掉？然后你们多没有戒多罪恶有这名呢？你一直是罪人呢，没有真正的上帝跟随呢，因为按照上文者犯犯罪的是未曾认识的，也是未曾看见的。约翰福音约翰一书第3章第5节到第6节，你们知道主将相信是要主定人的罪啊，这他并没有罪啊，犯主在里面的就不犯罪，犯罪的是未曾看见他，也未曾认识他。你们主人那里都就是求告这个耶稣，在这里上文就说了。犯罪的是未曾看见的，也未曾认识的，那耶稣就是假的，也许其他是都是假的。那些上帝叫你犯罪也都是假的。你别说那个是亚伯拉罕的上帝，他让你在犯罪也就是叫你做那个偶像的。好这个偶像的，然后你也做那个真的太危险的东西呀！你们多自己考虑一下，你们做那个法术的，你们做那个你们做淫乱的，你那个上帝真的是谁呀？因为真正的上帝没有展示给你们那个大的能量，就你们不怕，你们那里没有什么能量，那个是有，那个是能量的主，就是已经来这里了。他被称为亚耶法，他的儿子被称为耶和华，艾利亚也是他的儿子。那我就是只给你们那个证据，你们都是救人呢，你们都不能去天上的天那里，你们都是犯罪的人呢，因为你是救人呢，那你无法去天上的天，救人多下地狱了，因为做的不好，那下地狱了，
分居的话就下地狱了，按照那个律法。那你们那里，先想一想，你的位置在哪里啦？不义的事都是罪啊！我们要看一下，这个是巨人的位置还有约翰一书第3章，不好意思，第5章第17节，应该是第17节。我想把这个开掉一下，我再来重新弄一下吧。约翰一书第5章第17节，犯不义的事都是罪。你知道了这个上文字的意思吗？按照那个律法，意思就是什么呢？对那个这个上帝的话，你对他做不义的事都是罪，那你就永远不去天上的天。那所以在生活这里，上帝的儿女都是完全人呢，所以有的人就说谎的、骗人的，都是罪人呢。然后罪人多，不能去天上的天，上帝说定了，因为他真正的上帝，公义的上帝，那罪人坏人多，不能继续在他那里，生人多才可以去他那里。这个上位字真的非常非常明确。我举个例子，你不听这个话，你就是罪人了。我们看一下下一次的证明呢，怎么量你是罪人，按照那个不义的时候，义的事有这个律法，你违反耶和华的律法，你也就是罪人呢。你违反耶和华的律法，就你是罪人呢。我们这个都可以。约翰一书第3章，约翰一书第3章第4节，犯分罪的就是违背律法，违背律法就是罪啊！我们就是看到了这个句子，犯分罪的就是违背律法，违背律法就是罪啊！那你分罪的话，就是你违背了律法。为了你们那里还不知道了，这个非常非常明确，非常非常放好啊！我们说话回来在那个10条节那里，亲爱的天父耶和华说了他的命令呢，摩西的那个律法不可以谁多是那个不法的人呢？这个是以赛亚所说的都是上班的。你要整理一下怎么，你要通过上班，你们怎么答复？你从今天申命记第4章第2节，我吩咐你们的话，你们不可加添，也不可以上减，不可加添，也不可上减，好叫你们遵守我所吩咐的，就是耶和华你们的神的命令。耶和华精正了，耶和华封锁了那个祭司的职任呢。你们在弄那个就是角毛为上的宰牛，好像杀人呢；献羊羔好像打着狗像。因为祭司之人的律法在利未记传述，利未记传述都说祭司之人呢，你们要做这个，为了你们那个赎罪呀，每年一次的赎罪呀。我们来念一下
利未记就是为了利未记第16章第33节那我们上念第34节利未记第16章第34节，这要求你们永远的等力，就是因以色列人一切的罪要一年一次为他们赎罪为了以色列人的，这个就是祭司之人呢，那就是这个利未记传书不可以加添，也是不可上减我问你们，为什么你们都没有做过这个传利未记？你们都已经违背法律了，因为这个不可以加添然后不可以上减。你们遵守10天交接的话，一定要做这个祭司之人。你们遵守10条节那里，想答复我，你们就是那个遵守安息日和那个礼拜天上个教堂。你们那个上帝那里就是你们要把你们上帝就是这个耶稣放进去在这个利未记里面，谁说你们这样的做的？这个就是最伟大的罪恶，你们都是罪人呢。如果你要赎你的罪你们要做祭司之人，为什么你们没有做过这个？因为这个不可以办掉这个在10条节里面，就是利未记传书，就是利未记第16章，意思就是你们都做伟大的那个错误，违背了那个法律，你们就违背了摩西的律法，你们应得下地狱了。你们那个遵守安息日准备好，你们星期天也上个教堂，准备好下地狱。我就是ready， 你们准备好，你下地狱了。我这样看一下，你动地狱了，你想答复我就是应该要问你那个利未记第16章全书都你放在哪里了？按照那个哎呀的教训呢？有那个以赛亚，这个就是那个证明呢，不可以再遵守那个10条节。父亲也把那个封锁了，他也是把拆掉了那个耶路撒冷的殿，他把封锁了那个祭司之人。为什么你们要把那个耶稣放进去了？在那个利未记就是最伟大的那个罪恶，你们那个宗教领袖都包括你们跟着他都先准备好。我们先看一下天父要把拆掉了，他是第一个命把拆掉过10条节，然后他宣布了你们继续送那个祭物，就是好像带那个狗的血。这个就是证明你们那里就是那个做伟大的那个错误，违背这个法律。这个就是你们应该要做的东西，1年1次的赎罪你自己决定了你是罪人呢，意思就是你不能去天上的天那里，你自己签个字你是罪人呢，因为没有赎罪的，你们那个教会就没有赎罪的。按照那个以赛亚书第66章第3节，以赛亚书第66章，所有的人都在进去里面自动罪人呢，这个就是逻辑。
你们想看一下他们怎么做过？他们已经知道了这个祭司指纹被摘掉了，然后他们把那个耶稣继续记下身，然后要放在那个水柱的那个祭物做。这个是好像亵渎天父亚法，他们把那个改掉别的东西，糟糕啊，天哪！那我对你们那里就告那个耶稣继续记下，然后你们自动就守十条诫，你们那个靠自己说定了，你们都是罪人呢，没有赎罪的。以赛亚就是第66章第3节，天父亚法在这里做证据，以赛亚书第66章第3节。将马尾上的宰牛好像杀人，献羊羔好像打着狗香，献公物好像献猪血，烧乳香好像赠送偶像。哎呀，人家呀，他说了这个图我真的不行，让他愤怒啊！那你怎么想的了？可是你要去掉了这个以赛亚书第66章第3节，是让你做这个是哪一种那个律法跟你说可以做这个？按照上文字上门记第4章，第2人不可以加点，也是不可以上减，就是那个要做这个。意思就是你见到了那个天父要发的话，你不可以加上，也不可以上减。你见到了他这个命令呢，他说了按照那个要说的话，就一个字目多不会废去了，按照那个上帝的儿子的那个话，你怎么解决这个？你怎么解决这个？你现在从今天考虑一下，或者立刻答复我。如果你找到那个办法，如果你们找到过办法，你们会到这里来跟我们讨论这个，跟我们谈一谈这个。你能看见在你圣经上这个吗？这个上文字，那就是我告诉你，你应该要考虑，要想一想，按照那个天父亚法的话，如果你再继续做这个就不行啊！你们不管了，我们来年些有说的话，按照那个马太福音，你们非常非常喜欢。这个就是马太福音第5章第18节，哎呀，好几次你们跟我说了，哎，这个怎么样了？我是在告诉你们，就是到天地都废去了，律法的一点一划也不能废去，都要掌权，就是摩西的律法，律法的一点一划也不能废去，都要掌权，一个都不好废掉了。不可以把这个去掉了，这个就是对你们那里遵守这个10条诫，那非常非常明确。你遵守10条诫的话，要是我自己跟你们说定了，一定要做，就是指认你们就是要把那个有毛病的那个假上帝那个假上帝那个放进去在这个祭司之人里面，你们要挑战那个亚伯拉罕的上帝呢？我对你们说，你们准备好。英文的话就是刚才那个方文的话就是刷一排，那你准备好。等罪人都必须下地狱了，你就违背法律了。你们要把那个祭司之人并占了，拿那个耶稣然后放进去在里面。你们真的非常不喜欢听耶利亚的话，但是耶利亚的道会跟随你，直到你
最低的时间，最好的时间，你无法跑掉埃利亚的话，因为埃利亚和耶和华是一位。我就是那个给你们说他的话，你们多先想一想，你们做什么事呢？我对你们那个遵守是条件，我已经说过了，不行啊，这个自私之人已经没有了，已经被废掉了。谁让你在进去里面？因为天父耶和华说了，这个不行了。他说祭司之人，我把那个废掉了，然后他把摘掉了那个耶路撒冷的殿，那你们多就说是条件，就是用养救人了。那敬爱的天父耶和华的道就一样在你们那里，你们把那掉那个祭司之人了，然后把他变成耶稣那个。你们的眼睛看不见，这个不可以加添，也是不可以上见吗？如果你遵守一条律法，你一定要遵守律法的。我们这里就是那个遵守耶和华的律法，我们不遵守那个。我已经给过你们那个证明了，我已经给你们那个解释好，不行的话，就是你们那里就这个耶稣继续，就是你们都不信了，就是那个上帝的文字对你们说，埃利亚说的多，你们不信了，可是真理，那个不信的话，就是你不信，你那个是假神呢，你不信你是救人呢，那你的那个思想就有一种那个好的铁的东西碰到它，就是最伟大的违背的法律，最伟大的违背的法律，就这样。那我现在就是在对你们说，你们怎么违背法律？有好多违背的法律，有这个一神教，有那个三位一体，包括你们那个洗礼，你们那个洗礼就是那个做那个奉耶稣名字，那个是假神呢。所以有的人跟随那个耶稣都是罪人呢。主人教训过你们呢，一定要做洗礼，奉耶稣名字，父亲的名字耶和华，要说的名字就是要说，想告诉我那个上帝的名字，他们有100多万个，你要拿哪一个？因为有许多，我举个例子。有公义的灵也是上灵，分手的灵也是上灵，有那个阴阳的灵也是上灵，有100多个上灵。你要拿哪一个名字？你想答复你要拿哪一个？你看看，你真的不知道啊。在这里就是来说上帝的工作，父亲耶和华做事了，要做给他们洗礼，奉父亲名字，要给他们烧洗礼，奉儿子的名字，意思不是要寻找那个所有的名字，没有啊。如果说父亲有名字，他儿子也有个名字，那上帝呢？有那么多上帝呢？那这个就是你一种那个罪恶，因为有说了要给他们那个洗礼，奉父亲名字、儿子名字和上帝的名字。你们罪人
做这个坏情况，你们就是就是来自魔鬼，你们都是罪人呢。你们那个宗教领袖那里，你们都是罪人，你们都是看不见的，一会儿手拉手就睡到了在一个洞嘛。谁给你们说了这个一神就是真的？谁给你们说了三位一体是真的？都是假的，都是错了。你们多先想一想，上帝对你们说，先想一想，你们应该知道怎么做，别做疯狂的东西，应该要想一想，应该要知道，别人上你下地狱了，那我愿意的，只给你们那个证明的就是，为了把这个结束了，我对上帝的儿女都说，或者那些新来的愿意去天上的天，这个就是不可做，拒绝爱呀，这个就是亵渎。天父耶和华和耶和华，你们不会认识天父耶和华和耶和华。如果艾利亚不在这里了，就是艾利亚跟你们说，他们两位上帝是谁呀？在你们那个书上文字上，在你们那个是第几个？希伯来书那个是第13章，如果知道了，第13章第17节，我们来吧，希伯来书，第13章，第17节，艾利亚也会跟你们开玩笑嘛？你们要依从那些引导你们的，皆要送福音，他们为你们的灵魂是个警醒，好像呢，将来叫丈人，你们要是他们叫的时候要快了，不知有咒，若有咒就与你们无益了。艾利亚不是为了感受你们的灵魂，却要带你们进入天上的殿，就是艾利亚是天上的殿的大法官，在天上的殿，我不是本上帝的儿女，有说已经因为有说等他们为了他的亲弟弟，那这个国里面那个保惠师或者律师就是这个原因呢，因为你们要过一种审判，那个保惠师或者你们律师要起来保护你们呢。你们地上的人就接受了这个上文字，那对哪个人要带你们去天上的殿那里？如果说你们拒绝他的话，你会怎么样？我告诉过你们呢，我不是好像人类，好像跟你一模一样啊。我是从我们那里下来，我们要回去我们那里，就是艾利亚的话就非常非常简单，像要说真实的对他爱的象征啊，被把那个取消了。所有的上帝的儿女都应该听懂艾利亚的道会应验了，一个字多会应验了。不管是什么所说的，就是从当嘴出来，在地上或者在那个上帝的孩子们中间那里，如果说你对我说还有的没应验了，你稍等啊，那个讲
应验了。你这个就是竞争的，如果小人好像跟你们一样啊，对，到了这个希伯来书第14章第27节呀，别如果说像上帝展示你对他的爱的，想让你不给他展示，你就没办法了。如果说你们的想让应该要说，就是你的做个记号，为了爱要说，就你不给他展示，就你没办法了。那在哪里有要说会在爱你？你先答复我的问题，我马上答复你没有啊？你是好像你就是好像到那个时间要用你就不管了，就是好像中国在一个水果他看不到结果，就是果子大，就是那个把那个肘子了，应该你要答复要说的爱，你没有给他展示，也不要教训你怎么答复，你怎么不知道在这里我要做这个为了保护要说的爱，你应该要找个办法为了做大满意，因为有这个要说的那个句子，如果有人必须做好事但没有，这对他来说就成了犯罪呀。这个就是对你来说要报复要说的爱，应该要找个办法，那个报复要说的话不是要给钱，对，这个就是那个给他展示怎么爱他，但是还有别的东西，所有的东西都要给他展示。尤其是到那里要说非常非常要用你，他需要那个果子，他需要你的结果，你怎么给他展示？如果你找到机会就马上做。我不想说那么说，你们那个上帝的儿女都知道了我的意思到底是什么呢？如果说在你们中间，如果有人必须做好事但没有，这对他来说就成了犯罪。那要说这个就是要说的句子，怎么样啊？如果说有人必须做坏事都要说的话，但是没有啊，就是要说的事儿你不管了，那你怎么是上帝的儿子？你会说要说，然后要帮要说，所有的人都一定要做这个上帝的工作，你可以随便做，你不做就可以把你换掉，很简单，这个就是律法。你怎么不知道你在这个时间要报复要说，要给要说，真是你怎么爱他？你应该高兴的有个机会呀，给他真是你怎么爱他？我就是寻找好这个可能性你们都要答复要说的爱，好几次我跟你们说过。要说的爱也是爱，就是要答复爱，你所做的都是爱，你不做这个没有做过这个，你那个情况真的非常非常太坏了，你以后怎么跟那个哥哥
大战木匠你就没办法了，那个到那里你会怎么样啊？你不会给有说真是你怎么挨打？真的非常太坏事情。那挨了以前你们呢，别弄坏掉你那条路，带你去天上的天那里，别把那个摘掉了。挨的话就要找可能性都不要做广告，你再起来。你们多自己考虑，我不想直接说在这里。你们应该知道我目标是什么，我当你们的保护没有，你们怎么保护？现在是时间的保护。那你们那里真的话先考虑，我们就到这里结束了。你没有想要说正是你对他的爱的怎么样，因为这个是律法，谁说的？哎呀，法会有说就他们可以进去那里，我不让我的人进入我家，我不是疯狂的人呢。要去天父要发到家后要说的家，要给他们证实你的爱。那我对我的人多说一下，哎呀，你们做的非常非常好，你们继续，哎呀，你们超过那个首都的人呢，你们继续努力好，别让别人超过你们呢。就是远的人那里会，哎呀，我说就是那个离爱俩比较远，那就到这里就考了。我祝你们好，就是为了你们那里还想努力，我不想对他们说不想努力，我不会强迫你们呢。你们多知道了，我就是教训过你们怎么去我们那里别人可以进来然后就可以换你有人找掉要把它换掉。就这样，不可以救你，不可以救你，就是让别人进来就行了，就是非常非常明确。那我对上帝的儿女都说，不会再做这个错误，应该不要求你才可以想要我说正是你爱他会怎么样，你想让你的爱就是你的做个记号，就是你不想保护你就随便做，你一定要保护所有的工作，上帝的工作多，你要抓住，你要进入。为了那个要说的那个那个想装，就是那个装像我们呢。那你们哪里都应该知道怎么答复，你应该进入要说的工作多，这个有好几个机会，我现在就是好像教训你，我到这里就结束了。聪明人见火，长技能，愚昧人前往小孩，包括上帝的儿女，你没有爱上帝的话，就你也下地狱了。那些人，我对那些人不爱，亚巴和有说，你们别想去天上的天，他们两位上帝能看到你心里，你要向上帝正式看一下你怎么爱他。就是那个所有的上帝的工作多，或者所有的那个上帝的
东西多。我祝你们好，为了有所保佑你们，我们一块儿生。祈祷，非常非常感谢你，你就是赐给我这一句话，为了他们会回头寻找你，然后他们不会自己骗，真正的爱就是那个，不是在一个地方，就是好几个地方都要向你展示，为了他们思想回来回头在你那里，为了他们能分出来那个报复的话，你的爱就在好几个地方都要做这个，先教一教他们这个，就是为了他们那里努力好，为了进去天上的殿那里，为了不会再有那个毛病啊。他们就是为了他们那个被定的人都要去用羊上面呢，就是那些人不会拒绝你，不会跟你挑战，用羊荣耀归给你，非常非常感谢你用羊亲爱的天父耶和华，奉耶和华名字，哈利路亚。那我祝你们好，为了有所保佑你们，为了下一次的教导下一次见，再见。